哦哟，重是真的重哦。重吧？重是真的重，货是真没货哈。真要去菜市场买鱼啊？转，我们那叫转圈。我是你，我昨天就买点鱼放点上面，省得我今天说你。买了半它也不行啊，它这个网是垂直的呀。天塌了，网钱都没赚回来。我觉得那2副网应该也是差不多的情况，直接干地笼怎么说？可以，咱们去看地笼吧。那地笼是投了饵料的。希望走，投在地笼上了。走。有动静吧？那个，我们立的这样的话，货应该都是在下面。对，对，别急哈，完了。喂，哎，什么？糖脚鱼？嗝屁了，鲶鱼还是糖脚鱼？很久，糖脚鱼很久。在下面缺氧往下竖的，硬邦邦了，应该是当时一放下去的一瞬间就上了，好硬，好硬了已经，还是上去取吧，上去取吧，是吧？哎，牛哥，哎，这个笼子有货，看到了，看看到瓶子在里，开个洞。对，里面在动。哦哟，这条鱼，哇，这个大头这么大，怎么在这里嗝屁了？它就这前几天死了一大批鱼。这里面啊，对，你没发现吗？草鱼大都全部死了。看到没？罗非，哪里？干了，干罗非。它为什么跑这里来了？哦，没下去。昨天水在这，啊，昨天水位在这里。对，干罗非。哎，可以，干。这下面有没有？昨天我们坐着绑这个出的，现在一颗蛋掉。对，重是真的重哈。哎，来上鱼了，小罗非，小罗非，哪里啊？第一条活物。我第一条活物。哎，这一个大罗非，这个都缺氧了。都死了。